醉盛夏，乐享温岭。尊敬的各位来宾、各位演员老师们、现场的戏迷朋友们、群友们，大家晚上好。这里是第3届乐华金韵戏迷联欢晚会的现场，欢迎大家的到来。我是今晚的主持人金静。在中国戏曲百花园里，越剧是盛开在江南的一朵奇葩。它以细腻的表演、违约的唱腔和优雅的风格，令人陶醉。越剧虽然从诞生到现在只有116年的历史，但已经是全国的第2大剧种，也是浙江省内流传最广、深受欢迎的第1大剧种。我们都知道，越剧的发源在嵊州，越剧的发祥在上海，而在我们的温岭啊，因为有着众多的越剧爱好者，被称为乐迷之乡。更为可喜的是，我们温岭在去年成功入选第2批浙江省戏曲之乡。为了弘扬越剧文化，增进戏迷之间的情谊，乐华金韵群今天晚上非常荣幸地邀请到了2位中国戏曲梅花奖老师和诸多的越剧名角、名票光临温岭，和群友们相聚在一起，共襄越剧盛宴，共同抒发对越剧的美好情怀和愿望。首先呢，我提议让我们用像夏天一样火热的掌声来感谢各位老师的到来，谢谢他们。我也看到了今天晚上的董克迪老师和张琳老师呢，也就在现场就座，欢迎2位老师。同时也感谢江山市康众餐饮管理服务有限公司、雪莉美容媒体养生会所、菲科洛克莱进口葵花籽油的友情赞助，感谢对你微笑、影子、开心节、快乐男神、刚、大海、卡月等群友的赞助。那今天晚上呢，一些无法亲临现场的应邀名家、演员以及当晚参演的部分演员，都以视频的方式预祝今晚的活动圆满成功，请看视频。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南京市越剧团的祖小昭。由于最近我活动比较多，所以我不能来温岭了。我祝今天到会的戏迷朋友们，祝你们健健康康、快快乐乐的。预祝温岭乐华金韵第3届戏友会圆满成功。朋友们，大家好，我是越剧演员史继华，你就说都会对你好的。预祝第3届温岭乐华金韵戏友会圆满成功。我呢在香港回不来，只能在视频里表示祝贺。大家还是要同心抗疫，共克时艰，向你们学习。你们民营的、业余的，对传承传统做得最好。只有认真的继承传统，才能够大胆的创新。再见。大家好，我是钱慧丽，预祝温岭乐华金韵第3届戏友会圆满成功。大家好，我是陈雪婷，预祝温岭乐华金韵第3届戏友会圆满成功。大家好，我是谢群英，预祝温岭乐华金韵第3届戏友会圆满成功。大家好，我是绍兴小百花越剧团陈飞，预祝温岭乐华金韵第3届戏友会圆满成功。大家好，我是王志平，预祝温岭乐华金韵第3届戏友会获得圆满的成功。大家好，我是南京市越剧团的国家一级演员孙静。那么这次因为我们团有演出，7月10号我来不了温岭，在这里祝温岭戏迷第3届乐华金韵联谊会圆满成功。大家好，我是南京市越剧团国家一级演员杨凤英，因为我团有演出来不了，那在这里呢，祝温岭戏迷
第3届粤华京韵联谊会圆满成功。我是南京市越剧团原派花旦朱红英，这次因本团有任务，所以来不了。在此预祝温岭粤华京韵第3届戏友会圆满成功。我是南京市越剧团的魏小梅，预祝温岭粤华京韵第3届戏友会圆满成功。大家好，我是上海越剧院徐标新，预祝温岭粤华京韵第3届戏友会圆满成功。大家好，我是上海越剧院京派传人樊婷婷，预祝温岭粤华京韵第3届戏友会圆满成功。大家好，我是上海越剧院毕派小生丁小蛙，预祝温岭粤华京韵第3届戏友会圆满成功。大家好，我是上海越剧院的演员盛舒阳，预祝温岭粤华京韵第3届戏友会圆满成功。大家好，我是上海越剧院红楼团的原派花旦陈慧迪，在这里预祝温岭粤华京韵第3届戏友会圆满成功。大家好，我是上海越剧院的王派花旦金雅琴，祝贺温岭的粤华京韵第3届戏友会圆满成功。大家好，我是上海越剧院红楼团吕派花旦唐小玲，在这里预祝温岭粤华京韵第3届戏友会举办圆满成功。大家好，我是徐丽，因为我参加国家艺术基金培训来不了，在这里我祝粤华京韵戏友会圆满成功，谢谢。亲爱的戏迷朋友们，大家好，我是江西小百花越剧团徐派兼范派小生杨颖轩，祝各位身体健康，万事如意，也祝贺我们第3届粤华京韵戏友会能够取得圆满成功啊！我正在参加那个国家艺术基金的培训，所以不能去台州，觉得很遗憾啊。然后希望我们在座的每一位今天能够吃好喝好听好唱好，开开心心的度过这难忘今宵。谢谢。大家好，我是永嘉小百花越剧院小生刘冰冰，受群主今生的邀请参加本届的群会，预祝温岭粤华京韵第3届戏友会圆满成功，祝广大戏迷朋友们身体健康，万事如意，家庭幸福美满，谢谢。大家好，我是台州路桥阿小越剧团的小生演员蒋小草，受群主的邀请参加本届的活动，预祝温岭粤华京韵第3届戏迷活动会圆满成功。戏迷朋友们，大家好，我是来自浙江艺海小百花越剧团的副派男花旦演员，我叫孙林涛，非常荣幸的参加了我们第1届温岭粤华京韵的戏友大赛。同样呢，在大家的共同努力下，我们第1届戏友大会圆满的成功了。那同样呢，这一次非常有幸的又被邀请参加我们第3届粤华京韵的戏友大会。在这里呢，涛涛祝这一次的晚会同样也能够圆满成功。嗨，大家好，我是豫剧蒋爽，预祝粤华京韵第3届戏迷会圆满成功，加油！大家好，我是宁波弘毅越剧团小旦徐林燕，预祝温岭粤华京韵第3届戏友会圆满成功。大家好，我是演员陈建南，预祝温岭粤华京韵第3届戏友会取得圆满成功。7月10号，我们不见不散。戏迷朋友们，大家好，我是越剧之刚，我是伟强，很荣幸被邀参加这次粤华京韵第3届的演出，预祝此次活动圆满成功，圆满成功。谢谢。那亲爱的朋友们，今天晚上的晚会呢，也得到了朗德口腔的大力赞助。那今天晚上朗德口腔的院长呢，也亲自来到了现场，来站起来，我们和我们的戏迷们打声招呼，好不好？
好，朗读口腔，它的地址呢是在温岭创业大厦2幢502室。温岭创业大厦2幢502室，电话呢是86123688。大家呢，如果说有牙齿的问题，种牙补牙啊，我们就找朗读口腔。那么有什么问题呢？我们结束之后呢，可以呢找我们的院长呢来聊聊咨询。好的，谢谢。那么接下来我们的演出呢就正式开始。首先，请大家欣赏到的是由阿慧、小丽、车乐佛、金福星、天玉、雪鸟、樱花仙子、迷、晴晴、佳宁和云众多这个戏友们啊，给大家带来粤剧大联唱，有请。来采果，地上园面前采，头戴紫冠压并肩，身穿白马
当空，避过了门王看水神，进得府来老夫穷啊！小情啊，问心恶作初见面，陈某你多情一缕怎自逢？从此是千丝万缕将成疾，后门四海难相逢。此人一片难自知，马上对靠尽负重。所有光阴非容易，我愿的寒窗夫人令我把莲花送。今日我要起诉中上表心意，愿小姐列在心，将我用。
了西施来啊！遇了金，遇了你，我心情都不光阴，也带用归的功力，那是真的就是魂，这菜花交到门第。谢谢，非常的精彩。我们的粤剧啊，之所以那么好听，那是因为在长期的发展过程当中，形成了众多的流派，使得每一个流派都各具韵味、各具特色。那接下来呢，我们将继续欣赏到的是粤剧彩唱《祥林嫂》中的一折《洞房》，由群友黄礼菊、王国斌大喜饰演贺老六，戴舒亚饰演祥林嫂。有请。可以了，上吧。你让我委屈，你让我委屈，你让我委屈！你将我手动。老罗今夜坏了山上做种事情从未碰到过，我虽是上张山呀一出汗，将胸拔到我不为主。我老罗从小父母上亡故，借靠兄嫂来抚养我，独自为少的夫才难耕种，我只得深山狼儿当老夫。早年到男子30成家年，因此上拜托老喇叭没来做，这指望高高兴兴配夫妇与谁知，吵吵闹闹起风波。黄花闺女多多少，你寻着我苦命寡妇却为要。那就是太空直到今日我才清楚，他骗我姑娘肯家山里老，又要为寡妇当不出，他是你随即家境山中杀人寰就传红，家贫无计难再花，自己愿意家长死鸡愿意的短命的老子。他晚上一位祥林花招，二位小说讨喜我话剧山里把热情，下辈见话不算数。快说去，
当三千岁，冰天雪地把郎为，呀不知四句考一冬能记多少载？87不是解救半世纪，平平仄仄仄龙来。才子匆忙化作镇上队，我老罗一场欢喜翻身背，人也喜笑花人归，今生我想再把妻忙陪，我是娶妻不成反结扎，反落了一副强盗配。听他一番心酸话，倒叫我欲哭也难开。遇见人去情是平常事，那穷人不嫌情难配，他不是千岁非容易。多少血汗去换来，狠心人得了我的半生情，来牢笼犯下了一身罪。我恨辣子冤婆婆，不应该翻江牢笼来责怪。可见他越是懊恼，他越是悔，多走一旁发了呆。大叫要死不能死，要跪与不加跪，要闹与不能闹，要赔与不嫌赔，这真是这也难来，我留也难安。今天两待我走，
我会对你好的。谢谢。粤剧《祥林嫂》呢是根据鲁迅的小说《祝福》改编而成的。该剧呢1946年在上海首演，被誉为是20世纪40年代粤剧改革的里程碑。那今天晚上呢，我们的戏迷朋友们啊，以3位贺老六、1位祥林嫂呢，用这样子的一种形式呢来演绎《祥林嫂》中的洞房，也是别具风格。那接下来呢，我们继续欣赏节目，请欣赏由小美、雪萍为大家带来的粤剧清唱《玉蜻蜓》当中的一折句子。是他，这是什么字？这是放生字，放生字，放生字，放清风，放生字中鱼儿多，这见那千条鱼儿水中游。小鱼孤单做渔梦，满子鱼儿这么多，三分女子胡渔梦，是他不用放，让他们团圆不受苦。不必生于里，桃花虽大不美哦。是他家的公妻，放生子来追姑，带着钱园中花草是。那可是他梦，这松子风吹落地扶起树，这松子密密层层长得多，你终于好心陪他找，真怕是找不到什么。是那苦，我的日子找什么？他为我一点都不理我。他离女子找什么？分明有意在打动我。是他家里公妻，是他。家里公，这里就是大用宝地，大用宝地。大用宝地，真为我，寻我家用尽。
将你公你错了。
谢谢两位精彩的表演。时间啊，可过得真快啊！一晃之间，1年就过去了。记得呢，去年同样也是在这里，我采访过一位特别喜欢竹派的一位戏迷朋友，他就是来自嘉兴同乡的竹松。我说竹松啊，你的名字，你的姓竹，你又热爱竹派，真的是一份缘分。那今天晚上呢，他又来到了我们的现场，来，我们有请竹松。那竹松呢，今天晚上呢，为我们带来的是越剧柳毅传书当中的湖滨惜别。谢谢。很高兴啊，又来到美丽的儋州。我觉得戏迷啊，有戏的地方就是最大的桃花源。为大家演唱我喜欢的柳毅传书《借花谢佛敬一杯》。原是梦，我心有悔不由神。家花谢佛敬一杯。公主啊，请容我轻轻吩咐表中尉，你本是秉烛月光神仙台，我岂能怀动莫上不生爱？一路上你含情脉脉一卷卷，我岂是长龙作呀不慈爱？何况你受尽折磨才特我其人如今再使你放心噻。公主啊，施恩多非君子，大义当然不可为。自古来仙外莲影难上，难爱留你我真泪三国永相随。公主啊，生老母胎儿归，我别路强盖山，不知为此情难熬备，并非我了你父亲不辞谢谢。谢谢竹松，真的是一位非常热爱越剧的一位票友，谢谢他。那接下来呢，为大家请出的是温岭市教育戏曲协会主席林君芳、副主席兼秘书长朱英姿两位呢联袂为大家带来的越剧《梁祝》当中的经典一折18相送，我们掌声有请。
家与子好牡丹，两兄你要这一步难。你家牡丹虽算好，可惜是路远迢迢怎来盼。
谢，谢谢。谢谢两位。一曲《十八相送》送的山高水长，一曲《十八相送》送的情深意切，一曲《十八相送》也送出了人世间最珍贵的情和义。那接下来呢，为大家请出的是来自杭州清乐文化艺术团的主要小生娄高峰，为大家带来粤剧《玉堂春》当中的一折《大雪纷飞》，我们有请他。大家晚上好。金龙紧紧背着斧头扛，携手风光，一担香，一担香。想当初，金玉牛舌龙虎迥，自封礼上常欢笑，到如今。囊中思绪徒生难爱，衣衫褴褛不温饱，白天飘泊夜桥根自落灯，孤苦凄生在怪王庙。
他家女金钩，我须出忙为忙去讲，托他带我把苏山找，不知他开心可得到，不知他心事何样。不知他能回来姑娘谢谢。高分请留步。谢谢高分带给大家非常好听的一段必派的一个唱段。您呢也是刚刚下火车从杭州赶到我们的现场。高峰呢也是我和你是第2次见面了。是的，是的。第1次见面呢是在2019年的时候，在温岭电视台，您参加的是浙江省的十大戏曲联赛的这一个比赛现场，您也得到了一个非常好的成绩。那今天晚上呢也来到了我们的温岭，参加我们粤华金韵的第3届的一个群聚会，非常的开心。那您带来了刚才是一首必派的《大雪纷飞》，那接下来再来给大家带来一段。那接下去今天来到温岭啊，好久没有来了，然后观众们很热情。那我接下去叫一位搭档上来跟我唱一段《寄归》，那个一位网红那个伟强。哦，伟强来，来给大家带来一段那个很多朋友们都认识他哈，在抖音当中见到您，来带来一段《寄归》。音乐开一下。姑娘，你家住哪里？小姐呀，是缘不缘，君不君，离此也有3里哩。请我放开豆腐店，早把叫做许龙心，我叫许他年18，紫金上的配婚姻，小妇人家少理你，实话不怕难为情。哎，一寸光阴一寸金啊，寸金乃骂寸光阴。瓜子瓜，姑姑不为我美啊美想，等到那陈老子我去叫人。想的我一般样，可记得年轻谁不惜一起隐藏。他设置在欺我方，让我来当听罪问笔。姑娘来。姑娘啊，请我方是过
许是没有心走的。姑娘，还有什么人讲啊？没有了，没有了。他为何不将最夫的不才也相分啊？乃为心啊，姑娘，你要当今的是哪一户人家？姑娘，那早前生里的玉面呢？后面。后面之个苦啊闹事，前面之个陈算命，左边之个王皮匠，右边之个冯医生，隔壁之个陈火郎，对面之个。姑娘，我要问的是玉面神将啊。好，小姐，你要问的是有名人家，这有名人家倒是还有一家，还有一家。姑娘是哪一家？你快说呀，你快说呀啊！对过有部好人家，家暖在此走分别。哎呀，对呀。家暖在此走分别，他的为人你可知情？小姐是此关心门，向来非过也是亲。一非过二非亲，那为何左当听来右当听？师傅文章成几人，我爱在不来同问恩。原来是此。谢谢。谢谢两位，非常的精彩，带给大家真的是美的一种享受。那接下来呢，为大家请出的是杭州清乐文化艺术团的团长陈龙，为大家带来粤剧《宝莲灯》当中的陆派唱段《素庙题词》，有请陈团长。飞鸟归家乡，永不弥漫珠山呀。引路人何此可惜家。家园内大用生子与人家。近些年一曲红霞，不是寺院停止鸟语，正好先去结束一宵，明日再走。相亲万我全做过马戏娘里有方看，到财王与老大
这边苦有师傅，那边苦有当家，两帮无人，只有在此安息了吧。闻听盛宴，华山圣母娘娘正用宝莲神灯指引三界迷路之人，倒是一位慈悲的仙子。哦，我理该做高一番呐。华山圣母娘娘在上，乐声刘延昌驻居泸州，有人弟兄掌舵私塾。此番上京赴考，路过华山，暂见娘娘献供一日之地，做过有志起身之词。娘娘啊！是怜悯流离失所的百姓，令人苦情啊，苦悲。深夜到，娘娘是慈悲心子，为苍生草上美。莲灯指引迷路看，心向寂寞妇人知。今晚我会要交臂的诗句，表娘母小子。成龙团长，谢谢您带给我们非常好听的一个陆派的一个唱段。那说到我们杭州清乐文化艺术团啊，你们的团呢，在您的带领下，在2021年的时候荣获了我们杭州滨江区的最高的一个荣誉5星级的社区文化团队。那您的团里面呢，有多少个演员呢？目前我们现在全团大概有60来号人，60多号。然后演员的话占了50%吧。哦，那这一些演员呢和这些工作人员呢，都是来自各行各业的，对对对，他们平时都是有自己的工作的。对对对，都是公益义务的。
演出的。对对，我们都是以公益为主。那您的团呢也排了好几本的大戏，我看您呢，曾经在盘夫当中呢就出演过曾荣，那么现在呢刚刚排了一本大戏《情探》。对对对。什么时候？ 8月3号在萧山剧院首演。哦，8月3号。大家呢，如果有兴趣，也可以去看看我们成龙团长的这个王奎的这个演出。那接下来呢，我们继续给大家带来一段什么唱段呢？那个跟林芝合作一个前盘夫吧。前盘夫，来有请我们温岭的戏迷朋友林芝给大家带来2个人共同来一段前盘夫。比方倒也罢了，请我上楼究竟为啥何事？官生，我见你终日皱眉不转，不知道官生你是为了何事？你可知个人自有个人事，我的心事有谁知？别人的心事我不知，你官人的心事我了知。一人知我方难事，是非碰到老先生。我兰真一不为二不知，我从小到大生厌事，我要请你官人心中事，我要做公道的老先生。既是夸口，那么你就猜猜看。归
事。阿莫不是念我年门死里的，我难配月郎并应不知。你年家一朝天下得半朝，我好比苦等高攀你所不是。阿莫不是你念我来真早年少，黑本官身少面子。十里红掌到雁门，城里人话谁不知？阿莫不是你言我难真，用马催我难配你郎一才子。夫妻岂可用言门，何况你娘子美貌三心思。为妻我倒可有一笔，比啥好嘞？自暖啊金，怎么贵子你是暖金子？
又将真情诉去听，真乃是几时妻子有仇人。当年闹红尘只杀三分花，离苦先抛一片心。画龙画虎难画骨，知人知面不知心。我若与他真心讲，离别他心是无心。不必难争下了去，免得在此路真心。我听到了下面说，再来一段是吗？特别的好听。谢谢两位带给我们非常精彩的一个唱段。那下面呢，为大家请出的是同样是非常优秀的来自三门级的陈建南。陈建南呢，他曾经呢是影视演员，在很多的电视剧当中呢，他担任过角色，而且呢，他的粤剧啊唱的也是非常的好。他曾经荣获 CCTV 过把瘾栏目2013年越唱越响台州行的优秀表演奖。那今天晚上呢，他彩妆登场，为我们带来粤剧彩唱《盘妻锁妻》当中的和庭一折，有请陈建南。娘子她怎么还不来呀？娘子的回声真古怪，好似庙中的观音。娘菩萨，神引我前来去劝慰，他对我不曾失过塞牙句话，思君谁笑谁伤心。娘子的心思，我是猜不着了。不过我还有一请娘子听了是
谢谢剑南，真的是玉树临风，风流倜傥啊！谢谢你精彩的表演。今天晚上呢，也带给大家一个非常大的惊喜，来自杭州越剧院优秀青年演员 B 派小生郑萌萌呢，也来到了现场。那我们用热烈的掌声，有请她上台，为我们带来一段经典的唱段 B 派的三笑。有请萌萌。晚上好。相约堂内把娃转，顷刻庭中闹声喧。采光并结协同，远水怪比不一般。夫妻们都到齐，爱的欣赏我当见世上永远有并没呀真，我恰可人意学美全。姊妹们谈笑正闲，巧不见去向美转圈。时辰一到将开店，牵引了让我心思乱，哎呀心思乱啊！哎呀，却想他怎么到这不成我与泪啊！哎呀嘞呀了。
谢某某，非常精彩的一段必派的一个唱段。那接下来呢，同样为大家请上的是2位，一位呢是叫黄伟强，一位呢叫志刚。相信大家很多人呢在抖音上面搜过他，也曾经呢在他们的抖音间待过，现场也肯定呢有很多是他们的粉丝。好，我们请上刚强组合为我们带来粤剧彩唱《何文秀》当中的一段《心连心》，有请。喂，有吗？没有的。喂，好轻啊！娘子谁过来？千岁越过千里路，台上风光美似图。放上好，上上一儿从小过，他也是夫唱妇随奔西途。光知道女儿对谁比不，他也是情对我梦想娘子快走娘子啊，也是陪你成。爱人啊，爱呀爱天长的官身欠用了这杯香蜜。是谁啦？娘子啊！心事里了不过谁明？今日里粉碎何因对来迎？一本一本千金玉，我是穷途落神。只一路西人门第，何况你江州的配儿继承。恨也送去当应是乱朝臣，还对我父上房红衣门，为谋生我遇过几百土不平，道心唱到绍兴城，对娘子连中娘后代天上神话应。
同饮相念，共相依。从此是一命相随，心连啊心。我怜你龙困沙台难西谈，我敬你雄黄独自凌云，仰慕自信同众生。我是你我的夫妻两命，越长一生不轻，不掉身子草纲自千年。到那时生缘谁帮扶谁？风过杨培西夫谢谢，谢谢两位，让我们在优美的越剧旋律当中感受到了一对才子佳人，患难不离、不离不弃的一种爱情真谛啊！刚强组合呢，大家如果喜欢呢，可以去搜索他们的抖音，他们呢将会在抖音当中呢弘扬戏曲文化。那接下来我们继续请出的是玉环艺海小百花越剧团的优秀副派反串演员孙林涛，一位非常优秀的一位演员，他要为我们带来的是《蝴蝶梦》当中的披冠一折，有请。
不尽难留住，狠下心肠去拼。随风连襟似娇妻，一层凄美共君恩，随风似归路。此经他送离万高山，怎能才心忙？怎才心偏归去哪？情
慈悲我撇开去我身，曾见我曾去我昂身。谢谢林涛非常精彩的表演，赢得了我们台下戏迷朋友们的阵阵掌声。确实啊，我们的粤剧的传承和发展，除了各个粤剧团体、粤剧工作者的努力之外，也离不开我们广大戏迷朋友们的支持和热爱。同样，把掌声送给你们。接下来我们继续请出的是来自三门的影视演员，也是非常优秀的陈建南，为大家带来粤剧《沙漠王子》当中的经典一折《算命》。三
对你所在是我心内深，可叹我与我不能和。叫声好小姐，王子的名儿你听仔细，她是个眉清目秀、聪明儿，心上皇宫好子弟，父母中内是珍宝，亲子鸟背做表亲，鸟背上什么王子是故事，亲在凡事永不移，真王世子多欢乐，谁知平地不起，爱他皇帝早不明，一家归属不分离，思念忠心知王子，堂中宝剑之下逃出去，光阴流水用一步一季不去一去，王子长成到17岁，风沙破灭，谁看定？父义之中与公子，公子的芳名骄傲一立。谢谢剑南。下面为大家请出的是我们民营剧团的非常优秀的小生沈小红，为大家带来越剧《盘夫索夫》当中的一折《标本楼》。好，大家晚上好，很高兴来到温岭给大家演出，希望大家会喜欢，谢谢。我那里是何贼哟？今日里年夫婿当街，我怎么不来无须到进门？他的是去了人。
杀从前门出去，恐被他们流失。带我去找一找花园的后门呐。真原来为何不见花园的后门呐？冷清清，留得观音花墙内，静悄悄不闻声与声，也如高绿迎林起，丞相公，不与我争用安人啊！丞相公乃是年寿老者败本之处，我不免参差无人，境内窥吞一番，杀找得一些病症，谁有一好与我弟弟报仇雪恨。年寿早已没翻心，气灭定在流中生，参差无人，我前进去，找得病症，也好与弟弟报仇。闲听，机灭众敌，顺日力战。我本是风流一生，死无欲把心的灵，何况娘子受定令，千万绝招专家能，我不让流去秋生机。是被人遇见，人家只知道我是年富的仙姑爷，哪里会知道我是这了义不放哦！我本是年富仙贵人，若无谁有奇妙事，哪知我女婿报修行，我放大胆子上流去。
谢谢小红老师。在我们的温岭啊，每年呢都会有许多的民营剧团在上演粤剧。这些民营剧团的这些演员们啊，不仅为人民群众呢送去丰富的精神食粮，也在为温岭的粤剧文化事业做出努力和贡献。那接下来呢，我们要请出的是来自宁波红玉粤剧团的优秀花旦徐灵燕，为我们带来粤剧《狸猫换太子》当中的一段“傍无情，人有情”。我恨不得生你的子孙不离别，我是花子的归心往心藏谢谢林烨，这一段吕派啊，唱的真是缠绵悱恻。那林烨呢？哎，我看您上段时间还在演出。去帮忙了一本戏。去帮哦，对，这样子。那今天晚上呢，你唱了一段吕派之后，给大家再来一段其他流派的一个粤剧，好不好？那接下来再为大家带来滨东路华那个《舞女拜寿》里面的，谢谢。好，我们掌声。路
谢谢林燕。精彩的演唱，亲爱的朋友们，今天晚上我们欢聚在这里，听粤剧、看粤剧、赏粤剧、品粤剧，共同来欣赏粤剧的无穷魅力，共同来感受我们粤剧演员们迷人的风采。那接下来呢，为大家请出的是台州路桥阿小粤剧团的优秀小生蒋小草，为我们带来粤剧唱段《城隍庙》，有请小草。大家好。城隍庙，城隍庙，城隍庙里好热闹把火烧上把火挂，琳琅满目人面跳，李高堂家发套，各单院子千人高，老早庙乡的上海的餐人面跳。城隍庙啾啾叫，悄悄弯弯叫连叫，老波浪下波浪喽，荷花出水相思飘，无心庭中狮子香，喝一杯清茶精神爽。庙回廊穿越东，御苑风光氛围俏，家山玲珑顶得美，华东漂亮边桥，园中园里外里古色古香金子庙。小到位天成恩大，100多年到今朝，应用儿女应用事，苦过苦吃对自豪，红金宝刀越深风流人物千曲章，正月15花灯会，年年佳节庆元宵，吊龙灯奔龙高，一灯把龙门跳，千奇百怪灯是黑，
谢谢小草，小草请留步。小草呢，今天呢是从嵊州来到我们的温岭，对的，啊，和我们的戏迷朋友们见面的，来和我们的戏迷朋友们问声好吧。啊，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我们第3届粤华京韵戏迷联欢活动。我是阿小粤剧团的 B 派小生蒋小草，欢迎大家。小草呢，接下来再请上一位名票非常优秀的戴舒亚呢，和你来一段粤剧花园会当中的血手印当中的花园会。对对对，好，来有请。谢谢。花不去了。小飞呀！千金原是你邻家人，所以做是万难事，想过你要比挂在心。真情，始终我身亡故，遇遭大火烧家门。我自谋残去生，家贫挑三过光阴。那一日天花桥边红虚位，路上行人多叹安人。退死要拉婚，怕只是给谁从此两家俱断了情。相公啊，我不细听拉了婚，二当劝我攀高情。我熬尽力呀，不做声，将婚事撕得谁人分？原来是此。我心头指望度家民，为家禀告老娘亲，就十年前往千金，不是
生难待人，于心神里敬我人，此事不可长留影。你今夜三更到院门，三不了忘记叫谁称，他虽为门前他也不要喊神不清，这次经常做明真。谢谢，谢谢。我们越剧啊，最擅长的就是表现人世间最美好的情感。刚才呢，真的是一对才子佳人花园会，赠送银两表真心。我们也衷心的祝愿呢，这些美好的情感能够常伴每一个人的左右。那接下来呢，我们继续欣赏节目，有请出的是来自绍兴弘毅越剧团的优秀花旦蒋爽，为我们带来越剧《陈三两》当中的一段骂堂，有请。前仆
那里，从此3年心中不忍心呐，可怜我被骗了在风尘。离家家风诉尽呀盼，死不足因心送去埋笑声，斜思百万千结草啊，要一朵刺蜜的梨花不算尘，浮尘远走尘上想念离风鸣的起笔来想着你，鼻子里梅花算是苦短那针，翻开诗卷，想着你，不知你问长夜多苦用心，即使那10多的小嘴飘可黑呀，只盼着天时虚生早动身。盼那一灯，瞧不了今朝相逢在公厅。想不透你心底事事不关心，我虽是一花女子到今把，你强是荡荡自醉说身体，地上无沙月绿金，农穷的归你，床上光宝被不寻，团着埋伏放等等，好了伤疤忘了痛情呀，说你用大意，我骂你这伶俐之魂，其实不讲数典忘住跪天跪地上天良真对得起。谢谢蒋爽非常感人的演唱。
亲爱的戏迷朋友们，接下来要为大家请出的这一位呢，大家都非常的喜欢，非常的热爱，他就是国家1级演员张派传人，中国戏曲梅花奖和上海白玉兰奖的得主董珂娣老师。有请董珂娣老师。董珂娣老师说啊，今年呢，刚刚过去的7月1日呢，是我们中国共产党成立101周年。他要为我们的戏迷朋友们呢带来一段越剧，红色越剧江界当中的一段双枪老太婆这一段越剧呢，来歌颂党、赞美党。来，好，董老师，谢谢。董老师，希望大家喜欢，你们辛苦了，谢谢。谢谢。你学山河，马蹄。
谢，真的是一胆忠心老太婆啊！哎呀，董老师啊，您真的这一段红色越剧唱的真的是酣畅淋漓呀、把这一段红色越剧呢，我们也祝愿我们的党永远年轻，我们的祖国繁荣富强。是。那董老师，您看。这个第1届的粤华金韵呢，也非常荣幸的邀请到了您。您看第3届呢，也非常荣幸的再次能够邀请到您啊。哎呀，我是感到非常的荣幸。我把温岭啊当成像第2的故乡，有这么大的一帮朋友和我们的戏迷朋友。第3次了，可能第2次没有来，但是也邀请过我的，所以今天第3次又来了，所以我非常感谢你们都放弃了自己的休息时间来观看我们的演出，谢谢你们，你们辛苦了，谢谢。也谢谢董老师，您最辛苦了，从象山赶到我们温岭，真的是那么热的一个天气啊，我们的戏迷朋友们呢，肯定是还要听我们董老师再唱一段的。那这一段唱的是非常非常的经典，也可以说是您的成名曲。你们还想听吗？哪一段呢？哪一段呢？哭别，真的是百听不厌啊，董老师。只有你们不嫌烦，我还是继续唱，谢谢。来，把舞台交给您。谢谢。
不是啊？金嗓子是名不虚传呀。谢谢，谢谢董老师，真的是品味经典永流传。这一段哭别唱的是酣畅淋漓，谢谢董老师，谢谢您。亲爱的朋友们，接下来呢，继续为大家请出的是来自绍兴小百花越剧团的国家1级演员、影派传人、中国戏曲梅花奖得主张琳老师。张琳老师呢，首先要为大家带来的是《红楼梦》当中的一段金玉良缘，有请。温岭的朋友们，大家晚上好，好想你们呐！今年是我第一次来到温岭，是受好友杨平的邀请，我立马就答应了，因为在这里有很多的朋友们，我真的非常想念你们啊！今晚如此美好，值得我们好好的珍惜。愿林哥的声音能够给大家带来一份清凉、欢喜与安然。谢谢大家。想不想再听啊？好，刚才唱的是一段影派的金玉良缘，那么接下去再为大家送上一段非常好听的张宇竹海传海，希望大家很喜欢。我色车等到月影啊映，雪亮的了海滩地，好容易盼得圆圆小的你，为什么不能
我鼓风夜我飘似那方，空谷一问雨难降，独自为知音离得心难通，因此上我年华洒过离去我以为风雷云是离不渝，岂曾想一瓦机缘从天降，现这里这道青龙之影就是伤情，这里我定要当面问断肠，绝不再做杀手财。等他到来，我要约一约相思忘去忘。哦，谢谢，真的是太好听了，此音之音。天上有人间哪得闻几回啊！我们张琳老师的声音真的是犹如天籁之音啊！张琳老师，谢谢。您呢难得来到我们的温岭啊！对对对，今年还是第一次来。对呀、张琳老师呢，大家呢都非常的喜欢您，非常喜欢听您的这个影派的这个唱腔。那有一段呢曲子，大家是戏迷朋友们说啊，一定要您要唱的这一段呢曲子是什么呢？就是大家喜欢听什么？张琳老师在《乐迷争锋》当中的一段非常好听的乐歌。当时啊，您掀起飘飘一把古琴，一段乐歌。那是《将进酒》，《将进酒》。兰花音也是原创的。对啊，全国的粉丝都在传唱，很喜欢。是的，非常的好听。那这一段呢，您一定要唱的。好的，好的，难得啊。对，兰花音送给大家，希望大家喜欢。想
长吁野草几为里，薄雨牡丹等花对，不与道理共争存，不将杨儿随风倒，不用那飘来荡去的小豆皮，平淡自尊，先告诫，话从君子扬名，得情机层层心，月在洋洋中。命从兰花影，却断情一生。但愿那君子传万代，生生皆与君。谢谢评审。戏欲尽，情未了，无限欢热在今宵。精彩的节目让我们陶醉其中，优美的乐韵让我们流连忘返。亲爱的朋友们，那我们再次用掌声请上董科第老师。再次请上董科第老师，有请我们今天晚上参演的所有演员们，请大家来到我们的舞台上。感谢你们今天晚上辛苦的付出，带给我们的精彩。来，有请。沈老师，来。亲爱的朋友们，第3届粤华金韵戏迷联欢活动今天晚上圆满结束了，感谢大家一路的陪伴。也感谢各位老师辛苦的付出，让我们共同祝愿我们粤剧的明天更美好。谢谢大家啊！